这才是冬天取暖的正确设备。小伙打造的3次燃烧炉，真是把效率和节能做到了极致。30分钟让你从冬天变夏天，省柴又环保，关键制作简单，有手就能搞定。首先，小伙从一根废弃的钢管入手，当钢管被安置好后，小伙将一个方形钢板放置在钢管上方，然后根据钢管的直径，在方形钢板上方做出标记，这是为了打造一个与钢管匹配的圆形钢板。为了确保圆形钢板的精准度，小伙首先利用角磨机沿着标线精确地切割出凹槽，随后再通过等离子切割技术将钢板完美裁下，然后使用电焊将其焊接到位后，炉膛的雏形就此诞生。为了提升炉膛的通风与燃烧效果，小伙在炉膛的表面敲击出密密麻麻的凹点，为后续的钻孔奠定良好的基础。这些孔洞的直径大约在8毫米左右，不仅方便灰烬落下，还能兼做进气孔使用。一切处理完成后，小伙在炉膛底部标记出圆形烟道口的位置，并在此焊接上短管，以便后续安装控烟装置。至此，炉膛的制作完美结束。接下来便是炉体的制作。只见小伙再次找来一根废弃钢管，由于这根钢管的直径与炉膛直径相差无几，为了能让炉膛顺利嵌入钢管内部，小伙使用切割机将其一分为二。接着，小伙儿在半圆形钢管的两侧焊接了长形钢板，以扩展管径。当2个半圆焊接到位后，小伙儿根据炉膛的直径切割出带有圆孔的矩形板作为支撑底座。这样巧妙的设计让炉膛在固定后，底部形成了足够的空间，为3次燃烧提供所需的氧气和热流循环。不过此时炉膛在钢管内部不够稳定，为了防止其晃动，小伙在炉膛四周进行了加固处理。至此，一个燃烧炉的主体结构开始显现。接下来，小伙开始着手制作炉门。只见他先用等离子切割出圆板封住炉膛前端，接着将圆管置于适当位置，再通过等离子裁出孔洞，随后将圆管焊接到位，最终形成一个完美的添柴口。然后小伙将燃烧炉翻转过来，开始制作控烟装置。只见小伙根据排烟口的垂直中线作为参照，向外壁引线后，便得到了孔洞位置。这样钻出的孔洞与排烟管道上的孔洞处于同一水平线上，方便后续插入钢筋并连接圆板。一切处理完成后，一个可调节排烟量的阻尼器呈现在眼前。后续只需通过外部手柄的控制，便可精确调节烟雾排放，轻松控制燃烧强度和室内温度。相信看到这里不免会好奇，3次燃烧的进气口在哪里呢？别急，答案马上揭晓。现在小伙正在切割的钢板便是燃烧炉的支腿。为了使炉子看起来更加美观，他没有选择使用条形钢板作为支腿，而是为其切割出2个不规则的铁板进行焊接，使其看起来别具一格。在封闭炉体之前，我们再来观察一下炉子的结构。其实非常简单，相信只要看完制作过程，大家都能自制一个高效的3次燃烧炉。接下来，小伙只需裁剪出合适大小的钢板，就可以封闭炉体了。为了观察炉子的燃烧效果，小伙特意在钢板上开了3个孔洞，并安装了玻璃板。后续便可通过这些玻璃板，直观地观察到炉子内部的燃烧状态。很快，小伙又为炉子安装了带有阻尼器的烟囱，并在添柴口的底部安装了可调节风量的装置。这里便是炉子的第3进气口，同时也便于清理燃烧后的残渣。而炉门也设有类似的进气口，作为燃烧炉的第1进气口。至此，这个燃烧炉的3个进气口全部安装完成。至于是不是真的能够做到3次燃烧，还需对其进行测试。为了提高使用效率，正式安装时可以在烟囱上加装热交换装置。不过在测试阶段，小伙仅将烟囱延伸至室外即可。随后小伙打开炉膛的排烟装置，然后点燃炉内的柴火，接着关闭炉门，打开第1进气口，让柴火充分燃烧起来。而第3进气口则保持关闭状态，大约20分钟后再全部打开。此时通过观察口可以清楚地看到燃烧的状况，火势旺盛的如同有鼓风机不断的送风。这都得益于壁炉的3次燃烧设计。空气通过3次进气口进入炉内，部分空气从漏灰口被卷入炉膛进行2次燃烧，剩余的空气则在炉内与氢气混合。在高温环境下，烟气中的一氧化碳与氧气发生反应，形成3次燃烧。只需通过调节阻尼器，便可控制燃烧的强度，从而达到理想的室内温度。最后，
关闭第一进气口，仅打开第三进气口，让柴火在炉内缓慢燃烧，同时减小烟囱的排烟量，这样既节省了柴火，又能保持室内温暖。只需放上1桶柴，便可持续供暖很长时间。看完整个制作过程，你觉得这个燃烧炉如何呢？它还有哪些可以改进的地方？如果满分10分，你会给小伙的这个燃烧炉打几分呢？